同学们下午好，谢谢。首先要恭喜大家，因为我得到的消息说是上周五截止了我们的截止时间，我们绝大多数的组已经完成了我们的大实验的检查，而且助教给我反映的是还是有很多有特色的地方，但是因为具体材料我还没拿到，所以说可能我们会在后面的课中给大家进行一些点评，就说是祝贺大家顺利地完成了这奋战20天坐台计算机的任务。掌声鼓励一下。当然还有很少的一些组，因为各种原因吧，主观的、客观的原因，暂时可能还没来得及检查。我们希望呢，能够在这一周之内。把检查完，因为再去花很多的时间去做的话，其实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必要了。我们重在过程啊，重在过程啊，所以说，事实证明啊，我们这个20天做一台计算机，并不一定是说很就是放卫星的事情，我们都是可以做得到的。当然这一段时间也是大家辛苦了，确实我也体会得到同学们的各种的难处。离学期结束的话，可能还有一个月不到的时间，希望大家能够是行百里者半九十，坚持着最后一个月，能够在期末的时候取得一个更好一点的成绩。OK， 回到我们的教学内容，今天的话会是这个单元的第五讲，磁表面存储的设备，主要的内容的话包括。磁表面存储原理的简介啊，我们磁表面存储的话，大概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存储原理？通过什么样来保持一个二进制位啊？保存一个二进制位，然后磁记录的方式啊，就是磁的颗粒的偏转啊，怎么来转化成二进制的数据？就用什么样的组合来保存一个二进制位？然后最后构成了磁盘的话，我们作为计算机系统存储器系统。怎么去访问这个磁盘啊？是像访问主存或者访问 cache 一样，是去访问它的一个字呢？是一个字节呢？还是说是其他的方式去访问的？为什么会要这样的这种访问的方式？最后会介绍一下磁盘当中用的比较多的类的技术它通过什么样的方式来提高这个可用性，而且呢，提高它的性能。主要是这节课的主要的教学内容。我们上节课给大家介绍了虚拟存储器系统，我们说由于应用的需求或者说是计算机本身技术的需求需要为计算机的系统的话提供一个很容量很大的一个存储器的空间，但是呢内存还是作为动态存储器实现内存的一个主力的存储介质的话，还是无法提供一个程序真正需要的那么大的一个存储空间。所以说我们说设置了一个虚拟存储器系统，我们根据程序运行的局部性原理，把当前程序运行的最活跃的数据和程序呢放到内存当中。那么真正的程序就是海量的数据处理，那些海量的数据和大的规模的程序在暂时它不运行的时候或者说暂时不需要的时候，我们是放在一个虚拟的存储空间里边。那么这个虚拟的存储空间来说的话，到前面我们说是反正它有一个已经有一个足够大的一个存储空间可管理的一个存储空间就可以了。那么到今天的话，我们得把这个虚拟的再落实了否则的话还是一个地基不稳，就是到底谁来做这个虚拟空间的真实的载体那么首先我们的从这块来看的话，我们得看看它到底对这个当做实际这个存储的需求是什么。就是虚拟存储器系统的话，对下面这个存储，对它底层的这个存储提它什么样的需求我们可以简单的看一下的话，或者说是从虚拟存储器它的这个设计的初衷的话，我们就可以明确的写得到对下面这个底层的这个存储介质的要求是什么呢应该来说是一个大容量的一个存储器。那么容量要大的话我们说容量跟成本是直接相关的
说对应着这个存储介质的话，应该是低成本的，啊，低成本的一个存储器，但是呢，还需要有可靠性比较高的一个存储器，啊，这是它的一个具体的一个需求。所以说，我们要找到一个大容量的低成本的可靠性比较高的这么一个存储介质，来完成我们这个虚拟存储的实际的物理存储的作用。那么除了这个还就足够了吗？我们可以看一下前面的我们设计的主存也好 ，cache 也好，主存的是用的是动态存储器啊，我们都讲了它的存储原理了。cache 的话用的是静态存储器，也讲过它的存储原理了。这两个，它们有一个共同的特点，是什么样的特点啊？静态存储器和动态存储器，就说是，它都是电易失的，电易失具备这个电的易失性，就说是一断电以后所存储的数据都保存不住了。那么再一加电的话，就是原来的数据已经就不能再读取出来了。那么我们如果说整个计算机系统都是采用这种存储介质的话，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我们每次加电都要把所有的数据和程序得重新输入一遍进去。那么这对计算机系统来说的话，也是一个灾难性的一个过程。所以说，我们希望在这个存储介质的话，同时还应该具备一个重要的一个特点，就说是非电易失性，就是断电的时候，它也应该能够保存程序和数据。如果这个到这一层还是说是要断一断电的话，数据就丢掉的话，可能我们的计算机系统就没法供用户使用了，因为你不能保证你的计算机随时都是在电源充足的情况下工作的，所以说这是对这个存储介质的提出来的一些需求。那么满足这种需求的存储介质有没有？就说是这个计算机的，我们的设计者的话又回过头来开始想，突然又把我们前面介绍的主力存储器，当时当做主存的存储器，磁芯存储器想起来了。磁芯存储器的特点呢，它的存储原理大家可以看到，是在这个圆柱形的陶瓷上涂上磁粉，拿一个这个陶瓷，它上的磁粉对它的磁粉进行磁化然后磁方向的不同的偏转方向以后来保存零和一的，对吧？它的结构当时看起来是很复杂的，但是呢，它的性能在当时情况下的话还是相当高的。所以说性能也还可以，然后但是呢，主要的问题就是说是它还有一些成本，其实不便宜，然后容量相对来说也不够大，为什么容量不够大呀？这么大的一个体积的存储载体上面，只能存储一个二进制位，当然容量是不够大的，你再微型化的话，估计你也很难做得到。那为什么要做这么大体积啊？那本质的原因还是穿了三根线在里边，把这三根线去掉的话，有没有可能？那我们就可以把它微型化了，对不对啊？它为什么要穿三根线呢？我们再追问下去。本质的原因还是说是它希望它是随机访问的，对吧？我们要访问它一个二进制位，一个二进制位的进行访问。如果我们把这个要求给去掉的话，我就可以不要穿这三根线了，对不对？那我们怎么去读它呢？我们再独立的做一个读写访问的一个装置，让他们共享一个装置去读它不就可以了吗？因为这个时候我们对性能已经没有什么特别高的要求了，对吧？那么想起磁芯存储器来，最直接的因素其实是因为它断电后能保存数据。所以说，我们对它进行一些改进的话，可能那个什么会达到我们的一个目标。那么，因为磁芯存储器本身来说的话，存储原理是比较简单的靠电磁转换来实现这个存储，二进制数据的存储。但是呢，因为它的制造的因素原因的话，当时的对它的要求是做主存的所以说它的工艺比较复杂，可靠性低。那如果我们把刚刚提到的这个问题深入的去考虑一下，只要我们放弃或者说不再要求随机访问的话，可能这些问题都好解决。
所以说能不能在这个磁芯的存储器的基础上，利用磁颗粒的偏转方式方向不同的话，来保存二进制数据，这就是我们，那么最后的话，我们怎么想办法提高它的，一个是性能，降低成本，提高它的容量，最后的话提高它的可靠性，是这几个方面。因为它理论上讲，磁的偏转方向的话可以做得很小，所以说可以做到大存储的容量，能够做到成本的低廉，而且它有一个具备这个掉电以后还能保存数据的这个特点。所以这是从磁芯存储器的话，我们突然觉得可以利用这些磁的存储原理来保存，来作为我们的虚拟存储器的物理载体。所以从这个思路出发的话，就提出来我们磁表面存储设备的一些设想。那么它的存储的原理，用一句话来说的话，就是用磁颗粒的不同的偏转方向，它有南极北极，那么能够不同的偏转方向的话来区分不同的状态，不就要保存零和一两个数据吗？那么区分零或者是一，有两个稳定的状态，而且这两个状态的话能够比较容易的改变，这是我们前面说的能够做存储的一些介质的一些基本要求，对吧？有两个稳定的状态，这两个状态的稳定能够比较方便的改变，这个都是能够达到的，对吧？所以说拿磁颗粒的不同偏转方向来区分不同的状态的话，是可以作为我们的存储介质的。那么这样的话，主存当中存放 CPU 要立即访问的程序和数据，这是我们层次存储器的观点，那么在辅助存储器，也就是说用磁颗粒来做的这个磁表面存储设备当中的话，存放的是 CPU 不是那么立即要使用的信息。那么在需要的时候，所谓的需要的时候，就是说是在访问主存的时候发生缺页的时候，再调入到主存当中去，那么操作系统已经有相应的机制了，只要我们这个辅助存储器提供相应的配合就可以了。那么这个辅助存储器的话，一般是所谓的磁盘、光盘等。那么它的特点呢，我们希望它应该做到容量比较大，然后成本要低廉，断电后还可以保存信息，这样的话弥补那个什么储存的不足，而且能够脱机保存信息，就是离开计算机的话也还能保存信息，因为还有一些移动的存储需要那个什么需要考虑的移动的存储需求，计算机和计算机之间交换程序和数据，在网络不是很畅通的情况下，那当年呢计算机刚出现的时候根本就没有网络，那个时候计算机和计算机之间要交换信息的话，还需要一些存储介质来进行交换。那么它的访问特点的话，就是因为我们不再要求它的高性能了，对吧？所以说它是一个可以是串行访问的，不再是说是要求它随机访问的。那么数据交换的频率的话，我们不希望它很高，不要说是因为它性能比较低，你要频率很高的话，你这个性能就整个存储器系统的性能就下降了。但是呢，我一次交换的话，我数据量希望它大一些，这样的话构成了一个完整的层次存储器系统，从 cache 到主存再到虚存这三个层次。那么虚存的话，就靠磁表面存储设备来做它的物理载体了。那么什么叫随机访问和串行访问？前面我们说过了，随机访问的话是随机访问任何单元，访问时间与信息存放位置无关，那么前面已经主存 catch 其实已经做到这一点了。它的本质的原因的话是每一位都有各自的读写设备，对吧？这个我们已经看到了，它一个二进制位是怎么保存的， catch 当中静态存储器是怎么保存的，主存当中动态存储器是怎么保存的，所以说每一个二进制位都有自己的自线和位线，对吧？分别来访问这个二进制位。那么串行访问呢，它是顺序的逐位的来进行，访问的时间因为是按照位的位置来访问的，它是与存储位的物理位置有关的。那么主要的原因来说的话，为什么那个什么它是跟位置有关呢？因为它是共用一个读写设备，那么共用一个读写设备的话，那么也牵扯到不可避免的要牵扯到这个读写设备的移动，对吧？而且这个移动的话是机械上的运动，不是我们说电子上面的运动，所以说这个速度比起我们的电子运动来说要慢得很多，所以说这是它的一个共用的一个读写设备。那么还可以分为串行访问、顺序访问和直接访问。所谓的顺序访问的话，就严格的按照位置从一个方向不管是旋转圆周运动也好，
直线运动也好，从一个方向访问到另外一个方向。那么直接访问呢，稍微来说的话，它是先定位从前面顺序访问的话，起点到终点。那么直接访问的话先定位，定位完以后这一小段我们可以进行这个顺序访问这样的话能够稍微快一点比去完全顺序访问的时候 要稍微快一点这两种访问的那个设备都有那么我们说下面就是说怎么来评价他们呢一个时标面存储设备的话，我们说你要说做得好或者说做得不好，我们说拿什么来评价它可能有些主要的一些指标。首先第一个指标的话可能就是存储密度，因为它关心它的容量，对吧？所以说密度的话跟容量可能是密切相关的，它是单位长度对于磁带来说或者单位面积对于磁盘来说的话，磁层表面所存储的二进制信息量所谓的你说一块磁盘多少 G 然后一个磁带多少 T 都是靠这个来衡量的，就是在一定的时间上面你能够保存的二进制信息的量。那么最后的话你说是存储容量但是这两个指标的话是密切相关的，磁表面存储器所能存储的二进制信息的总量它是以字节为单位的就是这块来说的话是，所以说我们一般来说关心的可能是这个存储容量但是存储容量的话因为我们现在很多的设备又都是微型化小型化的所以说又跟这个密度又有密切的关系了还有一个的话性能不得不提的是肯定它还是有，虽然说对它没有太高的要求但还是有要求的你磁盘和磁盘比还是有性能的优势的，所以说这个性能的话主要是两部分，一个是寻址时间刚刚说的随机访问就是顺序访问也好或者说是直接访问也好，那么都还会有一个你去定位的一个时间所以这是一个寻址时间。第二个的话数据传输率就是你读到这些数据源以后从总线上把它放到主存里面去它的一个传输的时间这个磁盘这个存储设备能够支持的速率是多少，数据传输的速率是多少，就是你连到总线上你能够连到一个快速总线还是一个慢速总线上这是有它的要求的。还有的话就是可靠性所以说你都要进行比较，所以说你的误码率是多少就是存储多少然后要误码率多少。我们说可靠性的话因为有误码率我们希望要保持，所以说这里面还得用前面我们数据表示当中介绍过的校验校验的技术，这里面都可能会用到，误码率高的话你可能校验的性能也会受到影响所以主要的性能指标的话大概是这些。下面我们来逐个的还有一个对最后一个价格我们说要低价格低成本所以说这是你去中关村买个盘估计你大概要考虑的容量你是要考虑的，然后一般来说磁盘的话它的转速对吧到底是多少转的然后你可能价格你可能要考虑的当然它连的什么总线的话什么标准的你可能要知道，要不然的话你可能你的计算机能支持你能把它给插到哪个上面去，可能这几个指标是关心的。存储密度的话实际上是隐藏在它后面的对吧。那么磁表面存储设备的话总的来说的话就是我们说它是怎么来保存的一个二进制的数据呢，我们说是通过磁颗粒的不同磁化偏转方向来保存的一个二进制数据。那么怎么来表示这个保存和表示现在变成两个问题了。我们说在静态存储器里边和动态存储器里边我们好像没提这个，因为磁颗粒后面我会马上就会介绍到它的不同偏转方向的话一个偏转方向可能很难表示出一个二进制位来所以说它会有一些磁记录的方式我们马上就会介绍到什么是磁记录方式所以说通过磁记录方式然后这个偏转方向综合起来我们来考虑表示一个二进制位。那么这些二进制位怎么来组织呢，因为在静态存储器和动态存储器里面我们都看到了它封装成一个芯片，那么对这个芯片的访问的话是给地址然后在数据总线上能够进行读写，那么访问的最小单元是一个字节或者是一个字那么对磁盘也这样访问吗，
可能不太一样。它是通过扇曲啊、迟到、助面，最后整个盘来组织的。所以它的追求单位是扇曲，就说是这些二进制位要经过一定的组织完以后啊，多少个二进制位一起组成一个扇曲。那么这些扇曲多少个扇曲组成一个迟到啊？那么迟到的话，多少个迟到组成一个助面啊？最后的话，碰撞成一个盘。所以说，对磁盘的访问啊，是说我要访问 C 盘啊，然后操作系统的话会给一个参数啊，访问哪个文件，对吧？但是呢，这个文件名的话会根据这个文件名去找到这个文件存放在哪个助面上，然后这个助面的哪些迟到上，然后这些助面的哪些迟到的哪些扇曲上啊，是构成了这么整个一个文件的。所以它的访问不再是说是去访问一个字节啊，或者说一个字。那么最后怎么来管理，是由操作系统来管理的，它的文件系统来进行管理的。所以说最后你们具体的文件系统的组织啊，大家明年继续学操作系统的时候会学习到。我们到底层来，就是上面都是操作系统的事情，最底层的是我们的事情，是吧？首先来看二进制位怎么来保存的，或者它的存储原理是什么。所以它的访问的话，我们前面说了，我们不希望它在是这个陶瓷环上穿三根线去访问的，那是一个电磁感应的方式，但是我们还是采用了电磁感应的方式来进行。那么这个电磁感应的方式怎么来进行的呢？我们有一个磁头啊，这个磁头的话是由铁阳体来那个什么来做的啊。那么这个铁阳体的话上面穿了一些线圈，那么这个线圈的话，这块铁阳体下面的话会有一个漏磁的一个缝隙啊，这不是做坏了，是它就是故意做出来的。那么通过能够对它进行下面的话是我们那个磁表面，如果对它进行写的话，那么首先要把磁你写在什么位置上，对吧？当然这个位置上先定位下来，那么这个的话通过移动下面这个介质，也可以通过这个移动这个磁头啊，相对运动，反正不管怎么样我们给它先定位了。定位完以后的话，这个磁头的话它是铁阳体，它的材料呢是软磁材料来做成的。软磁材料的话它具有这些特点，导磁率比较高啊，饱和磁感应强度大，角完力小，就是角完力的话是说是你给它先磁化以后，电磁感应嘛，你这上面有线圈，通上电的话它会产生磁场，磁场的话会把这个铁阳体这个磁的它这个磁性的材料会给它磁化，磁化完以后你换一个放电流的方向的话，你的那个不能说是我是给它再往，就你不就应该是翻转了吗？你怎么也翻转不过去，那就角完力比较强了。所以说磁头的话，因为它经常要进行这个翻转，所以它是角完力比较小的，剩余磁感应强度小啊，这么一个材料。那么下面的磁记录材料呢，它是由硬磁材料组成的。硬磁材料的话对应的我们的前面的要求，因为最后保存的数据都是在这上面来保存的，这个只是对它进行访问的一个方式。所以说记录密度高对应的我们的容量要大，对吧？然后记录信息时间长，要可靠性要长要高啊啊，输出信号的幅度大，因为这样的话你能够容易的被读出来啊，噪声要低啊，不能说是可靠，就这也是可靠性的一个指标。然后表面组织的话啊是紧密光滑啊，还要无码点，薄厚均匀啊，对温度和湿度的影响要小啊，这也是其实温度湿度影响小的话，半导体器件啊最早是比较那个什么容易受环境温度的影响。那么最影响的其实计算机，为什么早期的计算机啊都是在比较无尘啊，然后恒温的环境下运行呢？因为还是主要是考虑这个磁盘啊，因为磁盘一滑掉的话可能就是整个盘都那时候存储都是很贵的，所以说要有一个独立的一个机房。那么这个机房的话啊一般都会设置空调啊，当年我们读书的时候80年代啊夏天也挺热的啊，可以躲到机房里面去凉快凉快去啊，其他的地方肯定没，办公室基本上也包括老师办公室也不会有空调的啊，只会有一些电扇啊什么之类的，但是机房里面是比较凉快的啊。所以这是那个为什么它，但现在的机器的话已经把这些都给去掉了，比较皮实的啊，大家人手一台啊，这块屋里边啊温度啊湿度啊包括现在
环境温度 PM 2.5 也很高，大家都不会受影响啊。所以说这个来说的话，是工艺进步了啊。所以说现在计算机的环境也不是那么要求那么高了啊。这是软磁材料、硬磁材料，那么怎么对它进行访问的啊？先说写。写的话，比如说是我们要写零或者是写一，对吧？那么零和一的话，我们就是说这个电流，这上面线圈的电流加上不同方向的电流，那么不管怎么样，它会对它进行，那么是这个软磁材料产生磁场。那么磁场的话，通过这个缝隙，它会漏出来，泄露出去，因为它的那个什么磁感应强度大，所以说它会把在这下面的这一片区域的话，它的那个硬磁材料的话，会对它进行磁化。磁化的话就强迫它下面硬质材料的话，它的磁场会往一个方向偏转。那么这样的话，我们比如说它是写了一个，不管是写了一个零还是写了一个一，反正是写了一个信息进去了。那么读呢，其实是个它的一个反向的过程。我们说电磁感应的话，它应该是一个相对运动，对吧？所以说不管是这个磁记录介质的话，它会有一个运动的一个过程，但这个过程当中的话，它从这下面过去，过去的话会使得它感应出它的磁场过来，感应它的磁场过来的话，会在这个线圈上产生电流，那么这个电流也许很微弱但是呢，我们后面有放大者有放大者可以把它这个电流的方向感应出来，感应出来的话，就得到了它下面原来写的是什么状态了所以说这是读的过程。所以这是一个二进制位或者说一个磁颗粒偏转的一个一个原理，就是怎么让它偏转，怎么让它进行感应。那么怎么来保存它的一个二进制位呢前面我们讲静态存储器讲动态存储器的时候都没有提这个问题，不就是一个二极管CMOS 的话，一个电容上面有电没电，有电表示零有电表示一，没电表示零就这么一个吗？这个有什么？为什么要搞一个磁颗粒偏转方向表示零，一个表示一就可以吗？那为什么？我们先把这个问题提出来，我们先看看磁记录方式它的一个定义是什么？它是一种编码的方法如何将一串二进制的信息通过读写电路变换成磁层介质中的磁化翻转序列？所谓的，那么这句话的含义就是说，我给你一串零一串，那么这些串的话要记录到这个磁表面设备上面去。那么这个二进制串信息的话，要变成一个电流方向的改变，要变成一个波形嘛，相当于是，对吧？一会是正向的，一会是反向的。这么一个波形，那么这样的话，它对应的会在磁层介质当中，把这些下面的这些磁颗粒顺序的进行翻转。为什么说要有一种编码的方法呢？我们说它有一些评价的标准说这种方法怎么好首先是编码的效率，编码的效率就是说，表示一个二进制位的数据一个零或者是一个一。需要使用多少个磁颗粒，就是你要用多少它的偏转的方向要多少个来表示一个零或者是一个一当然零或者一可能零的个数少一点，一的个数多一点，这也有可能，但是平均下来表示需要多少个磁颗粒就是说这就意味着我们表示一个零或者是一个一的话，有可能不是一次翻转就可以了不是说是说磁化成N 级就是零 ，S 级就是一不是这个现象为什么是不能这样？我们看看，它还需要自同步能力。所谓的自同步能力，就是说，我们说这个它的读和写其实都是有那个什么的，对吧？都是靠相对运动来完成的。所以说，现在的磁盘的话，相对运动对机械上面的话，就算是7200转也好。或者说是再低一点5400转也好，再高一点10000多转也好，已经是一个比较高的一个旋转速度了。那么在这么旋转速度下，然后这么小的盘，你能分辨出一个零或者是一个一来的话它
的，你能够从那边提取出来，那么这个能力啊，我们称它为自同步能力，因为你没有其他的那个东西可以借助来给你做，有没有时钟啊，或者说我们常用到的那些脉冲啊，可能都不适用了，只能靠这个磁化翻转的序列来得到了。所以说这个自同步能力的话，读写时准确定位二进制位数据位的一个能力啊，所以说你拿到一个翻转序列以后，你能够很快的弄出来它到底存了多少个零，存了多少个一，什么时候是零，什么时候是一啊，能够反向回来得到这个二进制位的信息啊，这是自同步能力啊。当然了，这些的话还应该有个读写可靠性啊，就是啊，这是一个词记录方式啊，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定义啊，然后什么样的一个评价标准。那么来看一看一些常用的词记录方式，其实这个是通信里面用到的啊，就是通信里面编码用到的。我不知道你们学通信原理是吧？信号处理啊，信号处理里面讲过这些吗？归零制啊，归零制的话，线圈当中正脉冲表示一负脉冲表示零，两位信息之间的话，线圈当中的电流为零。这样的话，我们把它其实归零制是为了我们说不归零制来那个什么来说的，因为归零制不用因为这个东西太那个什么了不归零制的话，就是线圈当中，如果是说要写个一的话，我就说是加正电流；如果是要写零的话，我就加负电流负脉冲这样的话，两个方向来区分它这是不归零制然后。见一就翻转的不归零制呢，就说是只有碰到一的时候，我才改变这个电流的方向；碰到零的时候，我就不变了，这种方式。我们待会来看看他们的到底说是同步能力也好，效率也好，看看会有些什么样的变化。然后这是前面是靠那个什么方向，脉冲的方向。那么这个的话，调向这是用脉冲的边缘，前面是用电平来那个什么正和负，对吧？那么这个用脉冲的边缘来表示零和一就是向上还是从零变到一，还是从一变到零这种方式调向制。调频制呢，就是用这个频率。那么如果要写一的时候，我在位中期中心和位于位之间都翻转；如果是零的话，中心不翻转，位于位之间翻转。显然来说的话，写一的时候它的脉冲的频率比写零的时候要高一倍，对吧？从这个定义来看的话，那么改进的调频制呢，连续两个或以上的零时才在位周期的起始位置翻转，那么在中心位置的话，我就不翻转了，这是改进的调频制。改进的调频制的话，显然比这个调频制翻转的次数要少，翻转次数少的意味着编码效率高了，对吧？这是从定义上来看，我们来这个。可能不太直观，我们来看看一个例子。比如说，我们要写这么一个二进制串，写到这个里面去，那么你怎么去控制你的那个电流？这是一个位周期。那么归零制，通常说我说了不没人用的就说是按照定义来说的话，为一的时候是高电平，为零的时候是低电平这样来写的。所以说一零，那么中间的话是没有电平一零一一一零零零的话，然后一的话是这么一个波形这个好像控制起来很复杂，而且编码效率很低中间会那个什么，会有很多那个什么，但是呢，应该来说，如果做起来的话。可能是同步能力会好一点因为每一个位之间都会有那个什么，都会有中间这么长的零电平的地方，所以说，但是呢，它的效率实在是太低了要至少这块你得要花一个有一些磁颗粒，你不能用，对吧？它没有偏转序列，这块的话是一个高偏转成一个方向，这块的话偏转成另外一个方向。那么不归零制的话，就把这个控制简化了那么中间的这一部分给取消掉了，效率会高一些是这么一个波形。
就是V1的时候是高电平，V0的时候是低电平啊，这样一个波形过来。那么这样的话，其实它的编码效率比较高啊，就刚刚我们说的，V1的时候是一个方向，V0的时候是另外一个方向。但是呢，不好的地方就说是这三个一，你怎么读出来的时候，你怎么能确定它是三个呢？稍微控制不是那么精密的话，可能就是两个了，或者又变成四个了，所以说它的同步能力其实是不好的，对吧？啊，你想象得出来，因为你这块是要靠那个什么机械运动去那个什么去计时的话，你肯定那个什么这个稍微有点速度的变化的话，你这个一的个数你可能就数不清楚了。那么零这个啊，你就这块的话，你可能还稍微那个还清楚一点，但是连续的零和一就比较难知道了。那么不归零字的话，见一就翻转的不归零字。就是我在不那个什么了，我只有碰到一的时候，我才把这个方向给变一下；碰到零的时候，我不变。这样的话，进一步提高了它的可能编码效率可能会更高一些，但是呢，同步能力还是没有解决。啊，就是一的话你能够清楚，因为有一个明显的变化，一个跳跃，这块多少个零的话，你还是搞不太清楚。啊，所以说这块有问题。啊。当然，这些对于你，如果不是速度很快的话，这些其实都是能用的，对吧？啊，这没问题。那么这调向，就我一的话是一个方向，我都是用电流的变化来表示那个什么，表示零和一了，不再是用这个电平的高低来表示零和一了。啊，从高变成低的话是一，从低变成高的话是零，那中间的话，我都不管怎么样，我都翻转啊，就是。这是调向子啊，它的编码效率不高了啊，但是呢，同步能力应该比较好，对吧？啊，每一个都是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变化，一个跳跃啊，那个保存啊。那么调频的话也是用靠这个来表示，但是呢，V1的话，它的频度高。V0的话频度低，那么进一步的话提高了它的这个，它是自同步能力是肯定是好的，而且它不足的地方就是说是它的编码效率会比较低了，啊，那么改进的调频呢，其实就是为了提高它的编码效率。我们在只有到一的时候才会变化，那 V0 的时候是在中间变化啊，所以说这样的话。提高了它的编码效率，那同步能力也还不错，所以说，这个好像是最近硬盘里边用的比较多的这个它的编码方式。那么为什么要编码方式？回过头来，就是因为这个，因为你读出零和一的时候，你是不清楚，或者是靠这个相对运动来进行这个感应这个电流的方向啊，或者是那个什么电平的高低来那个什么来获知它到底是零和一的啊。如果是说你靠这个不归零字的话，它可能你就要做到它高可靠性的话，你也只能降低它的速度，啊，能够得到它比较高的可靠性，因为它的同步能力实在是比较低，啊，所以说这种编码方式的话提高它的性能有帮助，啊，所以说我们不太用这种不归零字来表示这个来进行这个磁盘的那个写啊，所以这是。当然了，每一个方式的话，都有那个自己的特点，或者说有自己的适用场合啊。大家碰到的时候，如果真是要进行编码呀，或者是通信的时候，可以去再去深入的学习或者是研究它们。所以说，这是能够写一个二进制位了，终于通过这个磁化偏转系列以后，能够写一个二进制位了。那么下面我们就说是这些二进制位怎么来进行访问。怎么来进行组合啊？所以说就构成一个盘。所以说我们设计磁盘的话，我们希望说是它的目的呢是一个长期存储，断电后也能存储的一个设备。所以说它容量大，价格低廉，但是呢，由于它牵扯到机械运动，速度比起我们的完全半导体这些的话要慢得很多。所以说它用在层次存储器当中的最底层，作为一个
海量的一个存储，备用辅助的一个存储器。所以它的特点的话，使用旋转托盘上的表面磁颗粒来存储数据就是我们前面说的磁盘的介质。那么用可移动的读写头来访问磁盘。那么原来的历史上的话，有过硬盘和软盘，硬盘大家都还在用那么它的比较呢，硬盘的话是用硬质的托盘，用金属铝来做的，面积的话可以做的比较大那么它的控制是比较，因为它是一个硬质的嘛，所以说机械上面来说的话，它的运动可以被精确的控制，所以说密度也可以做得更高一些。那么旋转的速度快，传输率能够更高一些，可以多个盘片来进行组合。软盘的话相对来说它是就是靠一个，我不知道大家用过没有我今天还专门把我珍藏了20多年的一个软盘给大家来个说，看过吗或者说谁还用过这个软盘？这个没用过读写的话就这么一个小窗口其实真是软的，可以真是软的所以说它读写的话就是靠这，我不知道那么还有一种这个这个用过看着像比较硬的因为这个太软了，所以说它可靠性不高，速度也很慢它贴的那个那时候还要翻 A 面和 B 面为什么呢？因为它 只会有一个方向进行读写。那么现在的话到这块盘的话就不那个什么了，就不再是翻 A 面和 B 面了因为可能上下都有那个读写头了，它的这个读写的窗口在这块是一个小弹簧当然还有所谓的写装置把它给关上的话就不能写了，只能读这样防止你误写。这上面我写的是 Windows 3.1 的第三张盘当年 Windows 3.1 大家知道有多少张盘吗？大概15张左右好像是，反正一盒不够得两盒那时候装个操作系统很费劲的，装到第12张的时候说坏了，然后就只好那个什么半个多小时白做了，因为你得去找另外一张好盘来这个的话能够装一个 DOS 640这个的存储容量大概是1.44兆是吧，这个大概是640K 当然这已经是后面发展的盘了，我还用过更大的盘，这是5.25寸嘛，我还用过8寸的盘，那是当年的 PTP11 的那个 大盘确实跟个比你们现在吃的油饼可能还大一点。然后这是磁带这已经是很后来的了，这上面我用的是这是我们给玉溪卷烟厂做的那个什么信息系统的时候保留下来的一个磁带，这应该是所有的系统，不过现在已经没有读它的设备了可惜了好吧，就说是硬盘和软盘的区别。硬盘大家都看到，我就不没带一块硬盘过来了大家可以把自己的笔记本上拆开来看一看但是我把它的泡面给画了一个图，比较丑陋大家凑合看。它的结构还是比较复杂的它跟软盘比的话就说是它有一个壳那么里边这个的话是铝的铝上面的话涂了磁盘，因为不再是像软盘一样只有一个盘片，因为它要容量要做得大一点，因为花了这么大的功夫做这么一个装置，你里面只放一个盘片的话太浪费了所以说是做了多个盘片。做了多个盘片呢意味着什么呢？我们也不可能去翻 A 面和 B 面了上下两个盘片我们都想用的话，所以说这个磁头的话你要多个这个多个的话就意味着你可以对它进行并行的读和写了，那么这为我们后面磁文件你怎么把它放到磁盘上去做分布的话留下了伏笔这么一个结构，你可能会有几个盘面。好吧，先休息5分钟。